放一点生姜粉、盐、蚝油，来一点点老抽、松鲜鲜，1小勺胡椒粉，最后再放一点生抽，再来1包脱皮玉米。它这个脱皮玉米口感特别的好。给它搅拌均匀，加了冰块打出来，那个肉质真的是 QQ 弹弹，非常的嫩。给它搅到这种拉丝的状态，放一点冷冻的葱花，再放一点芝麻油，它搅拌均匀就可以了。你看这整个肉质都是非常拉丝的。再来调一个蛋挞液，1个鸡蛋，60毫升左右的纯牛奶，1大勺白糖。1个鸡蛋，60毫升的牛奶可以做6个左右的蛋挞，刚刚好。昨天在菜场买的现成的饺子皮，给它包上肉馅，然后边边上沾一点水，对捏起来就可以了。做法真的特别简单。自己在家里包的话，肉馅会放的比较多一点，小孩子比较喜欢吃。而且早上包的话，真的特别的快。把肉馅调好以后，包的话真的3、5分钟就可以包出来。看什么？起床了啊！今天周5穿自己家衣服啊，我把衣服放床上了啊。烤出来是一层一层的，特别的酥脆。我们今天喝这个好不好？今天没打米糊，喝这个鲜炖桃胶。QQ 弹弹的桃胶搭配这个紫米的话，真的特别好吃。我昨天已经尝过一个。那个屉里面的肉，把肉挤来吃，皮我吃。肉我要吃。拜拜。你再敢跑一下？